关键是台湾的疫苗进度现在到哪里了？我们从 COVAX 被分配到的疫苗就是牛津疫苗，但是这款除了效力没有莫德纳或是辉瑞这么稳定之外，现在还出现了新的状况，因为南非的变种病毒传染力变得更强了。现在牛津大学跟南非的金山大学研究发现，这款 AZ 疫苗在面对变种病毒的时候效力大幅降低，甚至还决定要暂停让医护接种的计划。 至于台湾专家怎么说，继续是我们的报道。新冠病毒变异疫苗金钟罩不住，南非出现超强感染力变种病毒，而南非金山大学和牛津大学合作研究发现，牛津 AZ 疫苗对抗变种病毒株效能明显降低。南非原本这个月要帮医护人员施打，计划也因此暂停。 We have to hold on to AstraZeneca. It is temporary until we figure out these issues. What are the next steps supposed to be? AZ 的疫苗呢，它高效综合抗体的产生能力相对上不是最好的，所以它比较容易失效，也是可以理解的。 毕竟 AZ 本身有效力就在6到9成浮动，不过也有专家认为疫苗要有效是靠抗体辨别病毒表面 S 蛋白的特定位置，尽管变异可能导致抗体无法辨识新冠病毒，但一支疫苗里头有综合抗体上百种，不可能变异到完全没效。人类病毒疫苗在欧美国家80%-90%的保护效果，到了一个低收入国家，它的效果就50%，它的效果可能会降一半左右。 专家解释，各种病毒疫苗本来就可能因为人种、国家不同，效果有好有坏。这个新研究还要更多验证。台湾在第一波就分配到 AZ 疫苗，必须密切关注各国施打效果。华视新闻叶伟成方启年台报道。